树有在，人何往？天地为证，今日别离，他日风光相聚。既一生盟友，自来日方长。杨静兰，我看见了。飘落了白雪，回忆如风起绝。往事在我心里，我永远都是你的妻子。我只愿你平安回来。如果你在，就好好看看我。相思明难分人间，若你不弃这份誓言，生死我都会无缘。我现在平安顺遂，不劳你游戏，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就算余生会沾满了鲜血，我永远都不会退却。我不怕结局灰飞烟灭，只怕你还不了解。你不是独自迎着风雪，别过去，东南和西北方向都是人。你现在过去，先不说能不能全身而退，你跟他的关系就又说不清楚了。那和离书便白写了。落花流水的尘世间，这份爱不会凋谢。无论岁月多少变迁，我愿你一切如愿。若你和我还有明天，生死我都会无缘。我不管你是人还是劫，这份爱如此坚决。青丝为聘，杨静兰，我等着你回来娶我。就
外头都说牛五娘子的死是个误会，你仍是赵家家主。我当然是赵家家主。牛将军只是想有个人看着景业，但至于这个人是谁、怎么看，他并不在意。哪怕拴着，像条狗。不过牛将军并不了解我。我跟牛五娘成亲的那一刻起，名声和尊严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找我有何事？绵州警方前几日大肆招工，近来却突然人去楼空，过去的职工也一并消失。我怀疑这是白胜的阴谋。我希望各警部能够摒弃前嫌，联合一起，共同商量对策。可如今我这般模样，还能做什么呢？多想回到我们一起放风筝的日子呀！赵景王，赵家主。我今日过来是因为赵家是织锦大户，赵家的工匠也是我益州锦业的一份子，事关整个锦业生死，唇亡齿寒，一损俱损。你曾是飞花会会长，现是杨家主事，余家同盟。如果赵家再助你一臂之力的话，锦业三大家族都会跟你并肩作战。即便没有我这个锦王，这日后的益州锦业也会为你所掌控。你打算何时召集他们？越快越好，最好明日。好，我赵家一定到。我替益州警部多谢赵家主。既然不能陪着你前行，那就送你上青云吧。这样至少我一抬头就能看见你。把祖父叫来，有要事商议。牛将军说过，关于锦业，还是由我做主。